还是那句话，兄弟们，哥们儿我呢根正苗红，正儿八经的歪起施工单位的牛马。那些借着土木工程4个大字啊，天天这个蹭流量、卖证卖课的啊，低调点儿，别天天又给这个开砖厂，给那个开砖厂的，又别天天说等着谁去，等着谁去的啊！我真去了，你也说不了2句话，你不也就下了吗？啊，也甭管你是多大领导啊，起码尊重人啊，这点基本道德都是有的啊！别总是高高在上，误导这帮牛马兄弟们。说不过别人就标榜自己的身份地位，无产阶级社会人人平等。只有分工不同啊，互联网上谁都是平等的，天天这个小卡拉蜜那个小卡拉蜜天天挂在嘴边，你被小卡拉蜜吗？来了互联网啊，人兄弟们，人人都平等的，谁都能玩。但是呢，你们要是谁要刮楞着我一点，我照骂不误啊。还有那些黑粉们，你们真是跪久了，就站起来都不会了，就奴才那股子贱种劲展现的淋漓尽致啊！一边打呆着去，不用你们支持，有支持我的人，起码手机里面有1通的兄弟们都能支持我啊！还是那句话，别刮楞着我，再骂你，让你们看看谁才是土木里面最真实的啊！好吧。